传，我漠北起源于阴山，一勇士乘白马，踏浮屠东行，与天女驾青牛，泛黄河西游。二人相遇阴山，结为夫妻，诞下8子。8子长逝后，遗骨幻化成8块蕴藏着巨大能量的巴灵石。人人皆想将巴灵石据为己有，由此引发8部落之间纷争不断，为止戈。8部落最终决定将其交托给圣者多阔火处置。后来，多阔火在示威的御灵部即将灭族之时，将一块巴灵石赠予其部落的伊里乞，助他提升功力，守护了族人。可一己之力终究有限，御灵部最终还是消亡了，那块巴灵石也下落不明。如何？感兴趣吧？别走！如此生物，你衣衫上还有7块，你没兴趣吗？对，助我，这些东西都是你的，都是你的。但你是我的。参加4月会，天佑漠北，勇士的英灵将魂归九寨。我处绝不惧那躲在暗处讨人心肝的懦夫，有种就冲我们来！不是专杀4月会高手吗？我就是，来呀！还是第一次见这么冷清的4月会，队伍竟连1里地都站不稳。好好提防，少说废话。是。这人也是参加4月会的，好漂亮啊！他只有1个人吗？哎呦，不会吧？姑娘也要参加？不行吧？勇士哪部人？无足无部，报个名来。无名无姓，弃我漠北第一就行。报个漠北第一，餐会30两。
还不讲话啊？谁错啊？怎么走啊？来了，东西拿了吗？拿了。这样子不心酸。你还不动手等啥呢？不着急，他现在跑不了的。不信他就来不及了。那他就只有死路一条。教练，烙铁止血，虽痛，强忍，实请疾不痛。你不是学医的吗？这都不懂？师祖，我是想……这还露馅呢，快来呀！30两，有没有？那个……你们好歹也是有事业的老板了，连30两都凑不出来啊！凑不出来，那今天就给我挣出来！我就不信，凭我的美貌和他的勤快，你的算术再加上汉魃的厨艺，我们一天挣不了30两银子。你终于想起来厨子回家带娃了？不是我不干啥就坚持一下。到时候吃死的比那个杀人凶手杀的还多。呀，那就再找一个嘛。你说，江辰师祖，你这头发怎么变成这样了？胳膊都是你太奶的，头发还不随便换？那你们来这儿开店就是为了挣钱？那不然呢？可是你们缺钱吗？当然缺！你知道这个世道下要本本分分的赚钱有多难吗？关键你们也不是本本分分的人。大家节省我们不赚，坑蒙拐骗我们不能。逼良为娼，你更不要想。好，开店。有了，女娃娃为啥我跟你一起来了？唉，肯定早就疯了。像他这种不跟人家姑娘说实话，还做假面皮骗人的大猪蹄子，谁乐意跟他在一起？感谢各位师祖的救命之恩，恕在下有失在身，就先告辞了。我劝你别走，你信不信你走2步要死啊？师祖玩笑。有点念书呢。如果不是你刚刚强行运气与他俩抗衡，他不至于死。单凭你那几根针可治不好，信不信？不是，求师祖救我！你早这样不完事儿了？你去阴山了？师祖知道的挺多。我还知道你种的是萨满树。欢迎来到漠北。还请师祖出手相助。会做饭吗？啊！在我遥远且神秘的漠北之际，有一家古董更店。刘掌柜就是不太靠谱，打杂5尺8的大高个，厨子哟衣服快好了，开始烧锅做饭，再把地也扫了，碗也洗了。是身兼数职的厨子。据我嘛，虽然算不上精明能干，但绝对是最负责任的账房。今日正式营业，再一次来了，老弟。欢迎光临。师祖，先帮我疗伤吧。解散。李大人，好久不见。见过王后。怎么，那个李嗣源保不住你了？
留你在漠北有何用？王后说什么，我便做什么。李大人何至于此？带李大人下去好生休息。谢王后。姬香，此人城府颇深，替本寇照看好他。是。等等，四月会凶徒一事查得如何？那凶徒最近并无行动，奥部据说已有新线索，正在去查。下去吧。对于拔灵石一事，不知师祖有何计划？那请问师祖，要如何为我疗伤？吃饱了才有劲治病啊！师祖，啊，尝尝。大姐，我叫谁大姐？叫13太奶。13太奶，之前咱们说好的。听好了，我的疗伤之法无需用药，意在利用灵印为人驱除病疾。只要你能召唤出与你匹配的灵印，便可悟得疗伤之术。灵印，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灵性动物，这便是灵印。那这是？斯坦萨满法师召唤灵印的药轮，先试着吹响它吧，顺便再帮我看一下坡底。萨满用动物疗伤，这师祖，象山师祖，人呢？太阳当空笑，花儿给我照。你要去哪？帮他办件事。哦，快些回来啊！哎，阿姐，你看见降山师祖了吗？哎，人呢？还跟我说什么萨满疗法，一点都不靠谱。再这么下去，月轮，你认识这东西？你们对人。行了，我知道你不会，还是去问一下侯清师祖。谁怎么不会？这就是我们吹的呀！侯清老兄，找我何事？这不吃药也不行针，靠块破铁就能治病的法子，真能成吗？我现在还有任务在身，急需恢复功力。银钩当年修炼九幽玄天神功，身受重伤，是我远赴漠北寻到药轮助他疗伤。啊，你早来过漠北？那正是我传奇一生。好了，故事太长，咱就不说了。你的意思，这法子确实可行？信则灵，不信则不灵，主要还是看你。看我？喂食己乃，铲屎修人，就看你是否能与在大自然的亲密接触产生悟性了。这不就是帮你们打杂吗？哼，非也。让你这么做，正是因为打杂就打杂吧，我赶紧把你们这些活干完。你赶紧教我，你们都说了我轻松点，你老这么绷着，容易老得快。跟我来。那这活还没干完呢。召唤灵印，讲究以平和的心态感受自然之力，这也是萨满疗法的关键。好好感受吧，平和，放松。我笛子呢？梁文，你们看到我的大爆了吗？不收可来。我刀也没了。哟，极品，35两。包和笛子还我。 5两。下一个。他不会，给卖了吧？哎呀，不会的，他们不缺德。他去。什么？来客。久等了，久等了，几位客官欢迎光临。大人，请。听说你们是从中原来做买卖的，
前些日子接待过我们兄弟，你们店专做内脏，不能让那女的认出我，你来大发走。坐下跟我说一声啊！从卦象来看，确实应该打发走。没让你说出来呀！嘀嘀咕咕说什么呢？后面那个，你很眼熟，我们见过。情况不妙啊！快用伞晕他们吧，师徒。大人问你话。不错，我们确实见过。这位应该是大萨满奥姑吧？想必奥姑已经看出来了，我不仅是个漠北人，还是个萨满。你是萨满？正是。这是我们部族的语言。这不是萨满语。这当然是萨满语，而且是我们青青草部族早已经失传的古萨满语。年轻人听不懂很正常。口出狂言！如何证明？看看，这是萨满都有的药轮。那你的灵印是什么？换出来瞧瞧。不巧，这几日我安排他去做别的事。不过，我也可以叫他在百忙之中回来一趟。各位请看。灵印千万，你是大雁，他是猎鹰，而我是蜘蛛。我是萨满，这是我的灵印，看到了吗？是蜘蛛。真是萨满，他没问题。这，走吧，凶手不在这里。说是。师祖，差不多得了。卦象显示，君子一方，小人难产。不过，你应该留下他们吃顿饭。我们已经要入不敷出了。还吃饭？他们都要把我当成饭吃了。要不是我发现了他，灵印呢？哎，我的灵印呢？师祖，我灵印呢？那应该不是你的灵印。猎手向来都拿自己当猎物，转悠了一天，终于把你给等来了。来了！你杀了四月会那么多人，一定很厉害。今天也要使出全力啊！不过如此，还期待你能把我也开膛破肚了。
强呢，没打几下就跑了，肯定是不行啊。算了，回家吃饭。放哪儿？我饿了。你敢当老娘的宝？哎，这不给你拿回来了吗？喏，还有你的笛子。我刀呢？交岁会报名费了。我葡萄汁3，这是重点吗？所以你要去参加4月会？哪里？不就是找个机会去会会那个杀人星途？那马总找你来了，杀了他让他跑掉了，不过是谁都无所谓啦。有吃的没？我好饿呀！你让他跑了呀，那这3天不白花了吗？给我3天，我去会会他，我要亲手杀了他。4月会。最近有些不太平，你们几个好好巡逻。漠北风起，天下告急。扫码点碗古董羹，听我老李给你讲故事。3000院，参见大帅。回去告诉张子凡，4月会的事已有了着落。另外，大帅放心，姬如雪已置换阴房。劳你费心。大帅，你的刀。大帅，这是何意？即日起，由你暂代不良帅一职，所有不良人暂且按兵不动，而你可以按之前说的做了。遵命。